da lui. Ah, da.哇，这地方真的赞哦！哦，杰森他妹的朋友不是盖的，好不好？今天一样是在当爱记录的，那如果想看更多就知道杰森的频道去看今天吃什么。我要墨鱼面。墨鱼面，对，好，这是菜单哦，我觉得还不错。蛮适合带一家大小来这边吃喝，然后来这边做一下休闲的下午茶。再看看了。这汤很不错哎，这汤不会太浓，味道很温驯，温驯跟动物一样。来吃一下这店员推荐的金沙蒸鱼。赶快吃，这冷掉了，冷掉不好吃，现在吃刚刚好。刚回家后加。你吃就知道，刚回家后加。超好吃。我最爱吃墨鱼面，然后黑色的咖喱、黑色的拉面、黑色的我都爱吃。哇，香，有点蒜味。通常墨鱼的面味道都是跟蒜味一起弄，然后再加一些墨鱼的酱，然后整个都黑黑的，真的很好吃耶。加个碎片熬熟熟，您可以啊。蔚蓝蝶雪气泡饮，搅拌均匀后觉得没那么甜，可是对我来讲还是太甜了。可是这个拍起来就是黄梅饮料，黄梅饮料。喜欢打卡的来这边就对那现在既然吃完了，我觉得这里让我非常满意，气氛好，东西好吃，然后服务也很不错。那以后这里还会升级成民宿。我刚刚逛了一下那房间的部分，我觉得还蛮棒，虽然家具还没放进来，不过光是看到他们顶楼有一个干湿分离，有浴缸浴室，然后他们的天花板上面又是透明的，他们的理念是说可以一边泡澡一边看星空，很漂亮。好啦，喜欢影片的话，按下喜欢、分享以及订阅，也不要忘了来这间吃吃看，因为这间真的是赞。好，大家拜拜。我觉得这里有一个值得提的地方是他们的厕所，我觉得很帅。这个最屌，水龙头。你们看到这种水龙头吗？
有够帅，超有质感的、啊，真的超棒的。那、啊、再看一下这个门，刚自动门嘛，对，变魔术了。啊，门开了，有没有？